感觉在回放它。其实我是在看板块。啊，真的呀？那这样的话，装装贴贴，会不会连累到我？啊，真是服了。声音大一点，嗯哼，嗯哼，晚上好。今天确实是那个头，咦，但是我就受不了了。Hello. 第一趴的时候，我那个发型是我自己，嗯哼，是我自己那个扎的。终于，真的想到两天忙完一天了，好快！你说什么好快？我到中心好快。嗯哼，还有甚至还在公交上，你好远呢。有带有带呀，你都不注意，我有带呀。从小高那回来，你刚刚去小高那了。马上好呀。你也还在地铁上。为什么没有吃好？快挂我。晚上好，净看我吃了，你是不是怕我吃香菜了？难得不戴帽子直播，因为那个什么，今天就是公演了，公演有弄了头发，还拍了他和张哥的合照。哦，他们两个一起走的。新人报道，嗯哼 ，Hello 呀。为什么最后不跟你拜拜？我跟你们拜拜了。我当时那个手还特意就是每次我都手一直在外面摆着。洗了吗？人家洗了，人家洗了给我的，人家可是洗干净了给我的。你们喜欢吗？嗯哼。第一次来看我直播，嗯哼。可以代替。啊？第一次吗？哇、哦，怎么好像见过，好像见到过你呢？是我记错了？我不喜欢，我就喜欢花衬衫。着急的让姐姐找我，让姐姐找我。一直搜搜回去，我跟你们说再见呢，还特意跟你拜拜。哎，听说有人引起公愤了，什么引起公愤了？最近不是小学生了，明天是小学生吧？危险！那之后不跟你拜拜了，之后不跟你说拜拜了。啊！怎么明天还有公演？我天！今天回来的车上我可嗨了，我说耶，下班了。明天拍崩图，你今天不也有崩图吗？全来房间声讨我，哼，这是什么？这是我对他们爱的表现，爱的表达。他们不理解我。把壮壮抓起来！我没有变态。你好像也拍到一张，谢谢你。谢谢你，你不光给我带来青蛙，带来我的崩土，可以带来我的表情包，带来香菜。你还拍我的崩图？换个号，为什么要换个号？乐乐都不放过，就是因为是乐乐，所以才不放过的呢。咋看着非常有特色？他什么？就是初中生特色。不客气，哈！你可真是点儿都不客气。那么你就是说线上重拳出击，线下唯唯诺诺。你朋友拍的也是崩图，哈，懂了，这就是说是我的原因。手机信号不行，嗯哼，特意找姐姐帮你调了相机，特意找姐姐帮你调相机，怎么只有一百台？这边是这样的，这边是这样的。应援，嗯哼。叫什么应援？你怎么会害羞成那个样子？对呀、啊，你就说，因为你我一见你，我觉得你乖乖的，我都没敢认。但是我突然往那边瞥了一眼。我说这么乖。嗯。
哎，今天又没有吃完。嗯，大哥小耳朵的，哎，我要是不戴这个，那我这个衣服显得很空耶，就不好看了。哎，虽然我今天早上去的时候也没戴，我是电源的时候才戴上的。想着我和 TT 坐，打算群聊。上地铁了，信号好差，那等你，那你信号差着听吧。那你听着断断续续的吧。打光的时候你手在抖啊，你这么紧张？别，不至于，等你就是多来见我几次，你就会像他们一样，就是直接喊我大名转文，哒哒哒哒哒。他们现在都凶我转文。四个人一起聊，我明天也是跟宁宁一起做呢。就是他们发了那个就是店员的那个之后，你们可以看，就是两个人一组，两个人挨着，两个人挨着，你们可以看我跟谁一组。给我打一下，真的吗？那你最好是去。还尬住了。所以为啥手机在后备箱？当时就是放在那个袋子里了，然后把袋子不是放后备箱嘛，它就锁在了后备箱里。所以为什么你之前都不懂的，难不成是因为我今天的打扮不太小学生，所以你不太习惯？是怕我讲话。我应该今天化身小学生的，所以给我整了一个音箱。还听见有人叫我转弯切盘的时候，谁？谁在喊我？可能是花小站同学。没有吃完的，然后就给了我。然后特别大声的，哎，那应该是花小站同学。吧，今天好看，今天是初中生，今天装小学生。谢谢冒险的一个。哎，明天就要继续做小学生了。甚至第一次见面就怼他们，那怎么回事？那你见我是怎么回事？可是我的痘都没有。很淡哦，对。对，今天妆化的挺淡的。今天化的挺淡的妆。有空看看西瓜还能不能吃了，待会儿就看一看。下播就看一看。装小学生，哼。不是，是成员在后台。哦，轩轩叫我帮他拍抖音。特殊对应就是甜，哈。还是要线下打，我现在都没法带入你，我线上怼你怼习惯了，我一带入你线下那么乖，我都怼不起来。把朋友拍的发给我好啊。我看一下你的朋友拍出了我怎样的崩图，对，麻花辫。为什么我伤？嗯哼。是一个前辈们都很喜欢的造型姐姐给我编的。我也不行啊，我也不行啊，你再瞧不起我，你等着，你觉得应该没事，你等着，下次不要让我见到你。Hello 啊，大眼睛，晚上好。造型适合背带裤，嗯，今天的造型适合小学生一点。哎，对的，你在找怼，小学生帽呢？没戴，好像洗手了。今天不戴帽帽了，我难得可以不戴帽子。下个礼拜我还得见你，下个礼拜我一看到你我就窜，我一看到你我就躲回去。我听过真英雄吗？没有。这不是那个什么？那是什么啊？没听过呢。什么东西？哎。怎么还打我？当时甚至带着疑问的语气，我说：“铁王。”哎，果然还是不能跟你就是说带入你真正的形象，那么乖，
然后这么大的，这张老师给我的。嗯哼，从丈夫那里抢来的。哼，看了一眼 MC， 我们可把这哈哈，哎，我都不知道明天 MC 是什么。我们最近开始就是成员奖，是不是卡的发了好多话？对，你那一句话发了好多遍。我们现在是成员来想 MC 话题，所以我直到今天上场前十几分钟才知道今天的 MC 是。一直觉得你是酷盖来着，你不要你觉得我就你觉得不对。明明是个很可爱的小女生，美甲看着也不小学生。哎呀，地铁好卡，地铁是会很卡。哎，美甲也很小学生啊，粉粉的。嗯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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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之前我爸还跟我说。哎，我觉得今天见到了许多新朋友。看捏捏的 MC 一，我一定会看的。我倒要看他讲我什么玩意儿。你是诈骗性长相。哇哦！哦，谢谢博尔老师的酒饭，谢谢你。哎呀，哈哈。谢谢你的九分。嗯哼，现在口袋不 bug 了。我想知道那个蓝牙音箱。大家都这么年轻，个个小学生，你也是小学生。那你装小学生。你新朋友，你对于店员来说是新朋友。终于不戴帽子，因为今天公演。公演就说弄头发。哎呀，等我来看一看。老了，没事，我也老了。你属于新朋友吗？你属于个鬼呀，新朋友。你是老朋友。小爱同学吧，应该是。今天还就是好多惊喜。怎么看至少大学生吧？那给你讲一个档，初中生。还是不戴帽子好看，主要是平时直播的时候就是头发会比较凌乱，我又不太会打理。也比你大的成员了，没事，我长得老。你就想着我看着比你大，我长得老。谢谢呵呵的荧光棒。你知道我那个惊喜了吧？嗯，我知道了。他好乖呀。秋妈妈属于你的新朋友。哼，发表情包的新朋友。哎，你们两个就这么发我的表情包？属于惊吓哦，是惊喜。哦，原来是单位发的。哦，那个表情包是惊吓。我还以为红绿灯老师，红绿灯老师，哪里是会起称呼的？如果他不给我带来那个表情包，我会觉得是惊喜。哦，他给我带来个青蛙。我今天收到了香菜，收到了一碗面，还有青蛙。大家也辛苦，都辛苦。呀哈，还特意给你带了山楂美式。哇，他怎么不给我带山楂美式？我为什么没有山楂美式？你说我叫。然后我今天还浅浅的拿到了娜娜的毛巾。这衣服好看，以后有机会再穿。哦，你瘦小起来，今天都没拍照。这衣服都没拍照呢，结束再拍。你有急事先走了，拜拜。有西瓜麻辣烫，对，还有西瓜和麻辣烫。好想尝尝那个麻辣烫呀。声音，哦，漏。怎么这样？我就生气了。我应该大吵大闹一下。但是我是一个。我今天还浅浅的就说摸了摸那个娜娜的毛巾。别忘了放香菜，我今天下午吃了，哦不，我今天晚上吃来着。
我当时我吓死了，我说我就是前吃一口香菜，吃一口那个面吧。我一抬头，你们怎么都在前面？我一时不知道你们是拍我还是拍香菜。为什么就我吃个香菜的功夫，一抬头前面全是人？晚上好呀，有教程我可以看一下。好，我不是狗，哎呀，对不起，我把我门会给我会做的很好的。撕烂了。晚衣服上还好。没晾，没事，我经常洗完衣服忘记晾，感觉又很久不见。然后再洗一遍，然后拿去烘干。都是你包的。我先把这个拆，我拆东我西真很的，干净。哦，妈喜妈，欢的人有略能过不的能习惯。就是麻你可以烦叫你我之叔后叫给我小王，发叔一叔也下，可就以。是我拿着毛巾拍的那几张照片，我想检修一下，然后发微博。嗯哼，可以吗？原来是说明书掉了，吓死了！人呢？人呢？我怎么感觉你天天都在军训呀？你就喜大欢学舍友也这样，然后你把他们那衣那服你不团成是吗？团，你就把他们衣服团成团，好过分啊！那你把他们衣服团成团。今天终于没有戴小帽子了，因为今天公演就是弄了头发。没猜错的话，妈妈是溜走了。刚刚想问她要照片呢。我们这里都是池里面的人，嗯哼。没有人可以回答这个问题。今天我们没钱能可以够。找，待会儿先找一下我的小帽子。你是男好现然实后啊！阳台全是桶和衣服，这个东西好像，阳台全是好桶和衣像服。哦，我的很多同那学是有点就都是让是人这生个气的。音箱的。发微信告诉他了，好，没钱买几的呀？好，哎，还得是你呀、那立刻去搬砖吧，啊。哎呦，立刻去搬脚砖。麻了，这个坐姿脚麻对了，呀、我啊，天。从现在开始搬砖到那一天，我带你卖了。唉，你们家明人天还有一天。就是，那我你的发两微个信两告个诉他，同我要他学发都啥？在呢，是我，那我的两就个是同他学拍都的在呢，我拿着那个毛巾，我我跟是哪毛个巾队的的？合照，我是哪个队的？就是那个万丽娜那个毛巾的合照，所以我当天只我能想穿两自个己礼服。修一修发微博。而且还哎呦，要，等等，怎么一等等，直都在军训能呀？发吗？一直在军训，那是，我们现在没哎有呦，什么队等，友。好像有点不太能发。算，让他先发给我吧，我先修一修。这种时期谢还谢去你，看演出，免费领取，乖宝。咱不心疼。我就知道，嘿嘿。一点都不重要。我当然没我有今什天么。晚上在回来的车上，不是就是很吵闹嘛，我一直在跟他们就是对小打王，闹。行，发好了，好，谢谢，谢谢你。叫我老，然后我老就一直王在可吵能他们，没他有们就那说么，怎么这么开心啊？我说下班对我了，全部的都是，然后那个他们我的说，所有的他迷们友都说是那在那个个他是明天还要上聚在班，一起是吧？然后我瞬间哦，我说希望明天早太上我可还能这惜么了，开心。这下地打不过铁你了会再咋？看我你直打不播，过我呀？好，确实在地铁那我是下会班很卡。澳洲回，那可以去。那你去呗，等你等去等，呗，去对，呗。你不是说你下周才来你吗？为要什是么这老周了，来了？看到你就能看到，我下一依次老稀了，记得昨天还是说你下周来呢？一会儿就回，现在就回。我就顶着浓明妆，天你不顶上着浓课，妆。我说，哎明呀，天最我近要又有公素演，颜，怎么样呀？给我个惊喜，好吧？如何在三哎，秒确钟实是之惊内？喜，我真惊的喜没带有着惊想吓。过，我真的想过这个事情。噔我噔每噔天都噔在噔想，噔。我能不能就是搞一个那种口袋一样的东西，就是里面可以里面的我听钱说可以里面他们的今几个天小 MC 砖二是几做的万游块钱，戏，一万块好像钱还蛮有就从我趣的的，口袋出来，但所是以瞒着我。下去他就不知道这件事哈，情。我当时甚至猜的时候，我都就是我先想了想，我依稀记得，你就说不过来呀，然后后来掩耳盗铃，才敢说你的名。掩耳盗铃是吧？他化妆的另外一个人。今天吃了羊肉串，今天待会儿看看吃什么。
待会儿看什么？今天晚上就是电源之前，我们姐姐在吃红烧肉，然后莎莎过去想蹭一口，姐姐不让。姐姐说她已经拒绝很多人了，就说如果给莎莎吃一口的话，会引起公愤。我们姐姐还是很有原则的，公平对待。庄庄还是聪明的，哼，也就你能打印着我的表情包。你也想吃红烧肉？坐，点。香香，香香，好好吃。是香香。怎么是周香？好好吃。太像了，嗯哼，出来效果还是不错的，确实，效果还是不错的，挺炸裂的。空腹最好不要吃饭，我看你可以去百度。这个发音，哦吼。说空腹的时候尽量不要。好炸裂的表情包，好炸裂的香菜。你知道吗？因为对身体。我们姐姐都在问我这个香菜怎么回事，我说粉丝送的，然后我们小雪姐姐过来问，当时过来问我这个香菜是你做粉丝的还是粉丝送你的，我说粉丝送我的，我给粉丝送香菜，然后我一张让那个成员他们闻香菜的味道，尤其是给就是不喜欢吃香菜的成员，让他闻香菜的味道。你不吃饭怎么他说想杀了我。谢谢，开玩笑，太香了那香菜，我好爱呀。没找到香菜味的饼干吧？我之前这个是那个雪雪告诉我的，他跟我说的有这个东西，但是没找到。哦，对，但是他太多。然后他找他也没找到。这么好。得，不然我一定炫光。单独吃香菜，嗯。不，我今天晚上收到一碗面，我就是先炫了一口香菜，然后又吃面来着。我当时吃了一口香菜，一抬头前面全是人，刚好了，嗯哼。然后我就把香菜夹到了面里。哎，还是香菜好吃。我今天晚上最开始那个喝的就是摆在那里的时候，我还想我能不能蹭一杯，我自己想喝一杯。2分，结果最后发完了，我就想幸亏我没喝，不然就是说又要少发一个人，还给你比了大拇指，我都要给你比大拇指了。真的，你太绝了！那一袋香菜，投其所好是吧？谢谢，不谢。哎，好开心呀！今天还拍到了那个娜娜的毛巾，因为我之前很喜欢娜娜，然后就是说人家就带着那个毛巾过来给我看。好开心！谢谢修哥的一个荧光棒。店员时间跟你代课时间一模一样。这是还不明显吗？哎，是以后还有机会吗？以后，之后再来。拿毛巾的照片等回家发我好。我不想。好。等等，大家都好远呀。我不想。我带上去。妈咪 ，Hello 呀！我今天那个爱的魔法的衣服忘记拿了，就是 Unit 的衣服在我们中心放着。然后我前脚刚到剧场，然后我就想起来了，坏了，衣服没拿。然后在我们成员群里发消息，我说谁在中心？然后那种就是哭泣，哎呦我去！然后那种哭泣的表情，然后真真给我发，真真说我在，
我当时就是感激，我很激动，我振振，我的救星，多亏了振振，不然我就完蛋了。中心现在就说新生，就说我认识的新生还回家了，他们休息了就回家了嘛。其他新生还不住在中心，如果不是振振，我今天就完蛋了。我不是那个，我爱的魔法就没的衣服了。然后，我们那个做造型的姐姐真的很离谱，不是离谱，就是真的就是看运气。我今天一开始找那个姐姐做头发，我当时人快疯掉了。就是那个，就是说那个头发，我就是完全不想见人的。他给我做的头发，我在拯救，想办法拯救。好像有点晚了呀哈，没事，在地铁上嘛，会不好的嘛。太难过了，我明天绝对不会找那个姐姐做头发。百度说用嘴吃饭惨。那我们姐姐就是有的姐姐做头发就很好看，有的姐姐你就真的很难评。谢谢花花的巧克力呀，花总拍到了，好，花总。你叫他花总，我们妆发也是自己做，那我们就自己化妆，但是头发是造型姐姐来做。但是有的姐姐她会完全不知道你适合什么样的，你跟她讲吧，她可能也做不出你想要的效果，就很崩溃。风格不合适，但是就是叫她做，哦，还是把我评我，然后做小高，都很就是说让人头疼。不能叫花总啊，你呢？我就是说我习惯了叫花花，我看别人叫花总哦。好的，花总，我知道了。他不接受我。噔噔噔噔噔。他不接受我。还是叫你秋总。哇哦，你们好厉害呀！什么什么总？想你了，哟呵，好羡慕呀！我现在很羡慕思义和小颖。哎，我真无语，你有他每天我跟你讲。文总，救命！不习惯。羡慕思义和小颖，他们两个就是现在青春时刻结束了，就放松一点了。我还在继续焦虑。我没有。但是走到哪儿蹲到哪儿。你知道我昨天我晚上三点多的时候，我脑子里全是就是准备的青春时刻的歌。哎呀，我现在一边是我的声音，一边是依依的声音。我特地把手给你进去，给你搞了一下。我昨天晚上在脑子里过我青春时刻的歌，我在想我还有一个月我在急什么。他就在焦虑，然后就一直放在我这个又卡了。我偷懒的。你昨天晚上在失眠，为什么？见我激动。算了，还是别带了，有点太有点没有形象了。见我激动，所以失眠。我太想你了，我就是没办法不找你，所以我就来找你。每次线下必失眠。你们看了。那以后别来见我了，还是得好好休息。我说每次公演也都巨紧张。第一次来看必须晚上9点就睡着了，对，睡得早好，要早休息。今晚会早睡，早睡好。因为我乖孩子。我今天晚上不会早睡的，平时还是休息的好的。嗯哼，我今天早上醒的也早，我闹钟定的7点的，但是我不到7点醒的，我不到7点就醒了。是我先挂的。哦，聪明，不愧是你。是我先挂的。我是坏孩子。但我睡够了。
天早上还要看升旗，下午公演哦。看升旗那肯定很早，你也差不多那个时候醒的。真的？哎，因为我不好意思了，我就。我是我一到公演的时候，我就开始就是说紧张。那个时候我已经就每次我们第一首歌不是《勇气重生》嘛，《勇气重生》上台之前，我就会开始紧张。《勇气重生》那个音乐一放，我就开始紧张了。但只要一上台跳完一首之后，我就OK 没事了。今天又被医生姐姐折磨。医生姐姐耶，难得是医生姐姐，你多好。一会儿三个直播间串，看依依。跳完《勇气重生》的游戏，你别说是这个理，还真是这个理。就每次只要一跳完《勇气重生》，我就受不了了。我在台上就能放得开了。看到你在第，我看到了你在边，你在第一排边边。我当时其实我今天第一个站位就跑错了，那个《勇气重生》一上来我就站错了位置。跳舞也能情绪带入，你别说，还真是这样子。我们昨天没有过公演。然后舞蹈老师说，今天要是谁跳错了的话，就是扣双倍的分。然后我今天《勇气重生》一上来就站错了位置，但是他没有发现，今晚点评的时候也没有说我。你可以代替我，那太好了。上周拔两颗牙，今天又拔一颗，你的智齿都拔掉了。我什么时候长智齿呀？我好像一直没长智齿。你听张哥说了，听张哥说什么扣双倍的分。我真的是我这就去告诉他，谢谢你扣我工资。张哥也跳错了哦，对，张哥确实，张哥你这就是那个黑白格子群，张哥应该在我前面的。我当时我一做那个动作，我说哎，我前面咣大一个张哥呢。找不着人了，他跑错了位置。只是还没有发言，所以我不知道。不，我二一年的时候后面长了一颗牙。我以为是智齿长出来了，我就去拔，然后我就到了那个就是那个牙科医院那里，然后人家是说我是后面新长了一颗牙，我没长智齿。我二一年的时候长出来一颗牙。眼看着他跑，我在我的房间里面听到他的念头，都是14颗，多了去试试。我等着叔叔，然后你没忍住笑了。哎，我当时就是黑白格子群，我一转过身来，我说：“耶，张哥呢？”然后后来张哥才冲过来。我要发微信了。噔噔，然后就是我不是《勇气重生》，我一跑上台，那个站位站错了嘛，我应该站在张哥的左边，但我站到了张哥的右边。然后我当时一抬头，舞蹈老师正好站我前面，他站在那个上面，他站在我正前方，我就开始紧张，但他当时好像没看我。谁在前面？你看谁？耶。拔了3颗，脸是不是会瘦？哎，我有看到，就是说拔智齿脸会瘦，但也有说拔了智齿脸会垮。不说玩不，我们有点评的，点评的老师点评的时候，老师会挨首歌点评，每一首歌只要他看见的，就是谁做错了，他就会点评的。这地片是白漂了，怎么说？会肿哦，我知道会肿，我知道会肿一肿，会难受。点评好吓人，对，我每次点评最紧张了，我就怕点评，最怕点评的时候老师突然看到我，最怕点评的时候老师突然说孙亚文人呢，坐哪儿了？我就会慢慢的举起我的手，我在这儿。你拔牙后不疼？真的呀，那挺好，羡慕，那就挺好的。没想到我会在台上怼你一下，我没有怼你啊，
你说好想装装，我说这不是见到了吗？哪有怼你？感觉嘴巴怪怪的，肉还没长好吧？应该感觉嘴巴怪怪的。我真的很怕去补牙呀，就是说弄牙修牙。下地铁了，好耶，要有网了。我感觉现在我的眼睛有一点，我的眼皮有一点要往下搭。那天晚上很搞笑，我莎莎小马，哎，我是不是说过在沙发上，然后我困得不行，然后在那个沙发上躺着，莎莎困得不行，眼睛睁不开了，然后我们两个都要就说要睡过去了。马新宇干嘛？别睡呀、啊，你们两个别睡呀、啊，都给我起来，困了，困可能就是单纯的戴美瞳戴的。因为呵呵太老是太闪了，有可能，因为他太闪了。你感觉也累了，起来嗨，我可能大半夜后就会嗨了。你看还能喊就尬我一下，哼，小九啊、哦，我们两个互相熬，有的时候也是我熬他，有的时候也是我熬他。大半夜要睡觉，睡不着。说真的，我昨天晚上我。两点多我就躺下了，一点多吧，啊，两点多我就躺下了，睡不着一点儿，我乖乖的躺下，闭上眼睛，脑子里全是河内的歌，真睡不着。上一个半夜起来嗨的同学已经被阿姨扣分了，我该被舍友踹出去了。那是我不够累，也是真的累得不行，一躺就昏睡过去了，像我那一次天津巡演回来似的。那次天津巡演回来直接昏睡过去，够累，任何时候都能睡着。哦吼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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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连睡觉都在工作，连睡觉脑子里都是河内的歌，我真的是逃不出这条河。然后我就真的玩一点儿都睡不着，在我睡不着的时候，我就喜欢我就想来烦你们了，我让你们也别睡着。首富和 A 老板还满意不满意？太喜欢了，好喜欢呀！我叫什么名字？你看我的。你能不能看我的？好有意识的员工，有意识的员工能走得更远，这是能说的吗？能走得更远。小霍霍易拉宝，小霍霍易拉宝，你等着下一周来，你就能看到了。刚刚早上闭上眼睛都是血。唉，我现在闭上眼睛都是歌。能看，你问问秋妈妈。真的吗？我都没有见。你找你朋友设计的，我觉得挺好看的。挺好的。谢谢他。现在不会了，偶尔闭上眼睛试试。我主要是这不是已经开始青春时刻了吗？我青春时刻又比较靠后。怪了我自己。就有点小焦虑。我已经受伤了。当时抽的时候抽的太靠后了。首富找的你儿子，你啊，你还儿子？刚刚我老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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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今天到中心了，姐姐才给我发消息。姐姐跟我说让我明天去带着礼物，她说就是有粉丝送的礼物，他们没给我，放在剧场了，让我明天去拿。我说好的。哎，表现出来自己顺序不重要，紧张已经开始紧张了。04年的儿子，04年，呵，那比我还小。今天在后台前看了那个思义跟小莹的青春时刻，好棒啊！他们好棒啊！
都好好，没事。唉，加一下，痛痛。我这里下，我这里看不了口袋了。嗯哼，确实。跟今年高考的人都05年的了，05年的都高考了。我一个02年的，02年的，哎，05年都成年了，我老了，我都老了。我想我真的有一种眼睛睁不开的感觉，我的眼睛开始恍惚了。2017年小学毕业，你一个上世纪的，不，没有，心理年龄还是00后的。不行，我真的我的眼睛要闭上了。为什么吐槽谁家好人送西瓜？送西瓜怎么了？大热天就是要掐西瓜。闭，我该睡了。2017年毕业，小学毕业，2018年高考，我小学毕业是，忘记了，哦，我好困啊。高一就会搞特别情话了。还送香菜呢，这个香菜真的见一个问一个，他们都在问我这个香菜。我甚至还就说给他们闻，主要太沉了，确实。我说话。我拎着回来的时候，我说哇，哇，快睡觉。我但是我感觉就是我是我只要一躺下，我就不犯困了。小学毕业2015年，我初中是2015届的，高中是2018届的。嗯，今天喝了鲜榨美式开心，我没有喝到鲜榨美式。我今天没有喝到鲜榨美式。刚认识嘿嘿，你别黑，我是哑巴，没想到该睡就睡。你在说谁？你在说我？自己静下来，我现在已经静下来了，我已经开始就是怎么说呢？已经开始看不清大家发什么了。下个礼拜给我带，不，不用不用，你下个礼拜来看公演就好了，不用带了。多麻烦呀。从昌平拎过来的，辛苦了，辛苦的太重了。休息，休息包害症。哥，哥好是好冷的，好不是好冷。我已经连续2次了，就是我都是中心第一批出发的，就是我们4个人一辆车嘛，我一直是中心第一个上车的人，然后每次都是第二批出发的人比我们第一批出发的人到达的要早。说你太爱那么重的西瓜，你带过去。主要是我们那个点出发吧，我们那个点出发就是会堵车。然后已经2次了，第二批出发的车比我们到的都早。明天又是明天，应该是我们是10点10，大家都10点下楼，然后打车出发。但是也有不那个点出发的人。我一般下楼都比较早，收拾好了我就下楼。今天跟谁？今天跟乐乐、乐乐、高高还有宁宁，我们4个人。我真的要困熟了，好累啊！好困啊！哦。晚安，浅睡一下。我们10点15见。没有啊，就是旧照呗，我先睡。一直都有。再播一会儿，才播没多久。告诉什么都主打了，刚好衣服都是这个样子的。之前我朋友来找我，我们还说去 KTV， 但是后来3点多也都睡着，醒来了，我当时还没睡呢，刚要睡吧。我和我心情的，我唱完也。直播睡觉，那我要被骂了。但是我朋友说，
但是也没有很，但是没有特色，能听见抓抓呼噜，我不打呼噜。谢谢天后的花花和荧光棒，我不打呼噜。真的困了，真的有点困了，说实话。有点都有点就是不在状态了。爱的魔法，我听到了，我听到大家喊转耳纹儿，转耳纹儿。我还没开始唱，我还没开始唱。等我亢奋了，其实对身体也不好。我在想，我是现在休息休息，一会儿继续播呢，还是明天？明天早上我应该就不想播了。明天还要准备公演。但是我想，我要是待会儿再继续播的话，好像也不值得休息一下。那阳间时间，你明天阳间时间要公益，要准备公演呀。明天晚上再播。今天这不就是公演完吗？真的，昨天晚上没睡好。我今天那个什么，重生计划的时候还抢拍。来面对这件事情，没有勇气怎么办？没有勇气，我让梁静茹来给你勇气，气氛会更棒吧？互相考，你俩互相考，硬撑着多难受。主要是我难得，我觉得我自己难得能化个妆，弄个头发跟大家播，两头白，哎。我今天是哪首歌？前面第一趴，有首歌还唱错词了，唱词对嘴对错了。他喊捏捏。哦吼，生活不易，小状态气，好困，地铁好热，没有开空调，地铁居然没有开空调嘛？我们有冰箱吗？有呀，有冰箱，我去冰箱里冷静一下。看够了，拜拜。哼，好吧，拜拜。开始精神恍惚，剧场也好热。为什么感觉我这么困？我真的困了，我真的困了。剧场是真的热，尤其是我们那个公演的时候，第一趴我永远是热到不行。我每次一脱那个衣服，我的衣服后面全是湿的，第一趴的衣服真的很热。跳完四首歌，绝望了，感觉倒头就睡。我也感觉我会这个样子。啊，到哪了？他到哪里了？就能把水果什么都保存好了。嗯，我们有冰箱，冰箱里面东西放的还蛮多的呢。剧场没空调吗？有，他会开的，但是就是那么多人，然后还在唱跳啊什么的，它是会很热的。它是有开空调的，但是好像不太管用。室友唱歌挺好听，是他们唱歌都挺好听的。谢谢呵呵的荧光棒，谢谢空格。晚上吃了米村拌饭怎么样？讲讲。我之前被安利了米村拌饭，还没去吃呢。谢谢小薇的。西瓜还有地方放吗？有，虽然没收拾屋子，非常凌乱，但是有地方放的。谢谢你们的帮忙。好困啊，意识不清醒了。到宿舍了，好，辛苦啦，辛苦了呢。你说我唱完了是吧？但是他确实是没有了。再也记得要揭不开了。因为英语好像确实没有这种，真的好困啊！我不会说，但是感觉这没有。发香辣鱿鱼推荐给我，我看到小红书有人发了，就是推荐那个香辣鱿鱼。你知道我是怎么知道这首歌的吗？香辣鱿鱼，经常看到有人推荐。前辈他说过自己很喜欢这首
摘掉你。哎，我就睡觉。我西安也有米村拌饭，就是之前有人给我推荐说米村拌饭去好吃啊。明天还有机会播的，嗯哼，再浅播一播。我困就只是一小会儿，我困就只是一小会儿，待会儿就好了。今天好好休息一下，没事。没事，正好等你什么时候到了。我忘记什么时候说的了。你还有多久到站呀？5-6年了吧，5-6年4-5年。有点辣，不知道我能不能接受。很辣的话，我接受不了。开心，别不开心。嗯，你在好几个城市都吃过米村拌饭，所以感觉它有区别吗？在不同城市。在不同城市有区别吗？对，就像还有一站好呢，区别不大。嗯，哎呀好困啊，困吗？敲敲脑子。喜欢什么口味的粽子？喜欢甜粽。我喜欢甜粽。下下周就到，就下下周。都放弃了的，我不会经常熬的，我等着准备完我的青春时刻。等我的青春时刻结束之后，我应该就能好好的放松一下吧。现在脑子里全是青春时刻。还在骑车，然后要给车充电，加油！萨莉亚区别挺大，尤其是南方和北方。萨莉亚，南方的萨莉亚是什么味道？蘸白糖的，对，对的，就是蘸白糖的那种甜粽。我挺爱的。你们是喜欢什么肉粽，还是就那种什么咸蛋黄的肉粽，还是像豆沙的？困就睡，但是今晚刚播不久啊，没播多久呢，感觉不如天津、北京那边。哦吼，豆沙 YDS， 对，我也蛮喜欢豆沙的。你喜欢咸蛋黄？我之前有刷到那种什么七连珠、七龙珠，反正就里面好多颗蛋黄放在一起做的那种大的粽子。山东还有肉粽什么？山东有，应该是有，但是我没怎么吃过。我们家其实一般都是吃那个甜粽的，就蘸白糖。现在就有点豆沙的你也会吃？后来我是自己，我会比较爱吃豆沙的。十点下呗，我不知道播多久，主要是我现在感觉我跟你们聊，我都有点就是意识，我都不知道飘哪儿去了。吃粽子蘸蜂蜜，吃粽子蘸蜂蜜。谢谢天后。哇。接下来上海可以试试我放在粽子。好，来上海，等着青春盛典去的时候，我可以就可以尝尝。还有小杨生煎，他唱歌好听，对，他唱歌是好听的呢。我原本想要那个青春时刻的时候给大家唱歌的，后来就是罢了，我也不合适。你加油。那我休息嘛。你是好。哎。嗯，那我晚点再继续播吗？那困的呆了，又一点困。方正是加新牌子，不用啦，不用啦。你来看公演，也不容易。来看公演就好啦，不用带东西了。是歌词。我都不知道我在说点什么了，看我好呆，我好困啊。
但是又感觉就是说现在下播就自己完不成任务，对，就感觉就是紫色迷情，没有完成工作的感觉。好呆，你好爱，喜欢看我呆，所以很危险。明天还想看到个精气神神的我，明天会有精气神的，我白天会有精气神的。明天上午电台，可是我明天上午要赶化妆呀。KPI 吗？没有，就是自己习惯了，每天播多久。我今天直播那么久，我有点不自在。哦，有一首歌，我想想。唉，知道我今天收拾的难得快，就是我一般化妆很慢嘛，然后加上做造型，我一般都是在公演快要开始了才能收拾好。今天收拾的格外快。我被拒绝了4次。高要求。被拒绝4次。好困啊。我的眼睛。神奇。哦，别眼睛了，我的脑子，脑子不太好使了。哇，救命，谢谢谢谢纳尼的夜蝶，刚才连麦被拒绝了，谢谢纳尼的夜蝶。哇，谢谢纳尼，请下播，请下播，你这是让我去睡觉。你到站了，好，就是我能这样的，好，到站了，请下播。那我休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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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继续给大家播嘛。你们都不想跟我聊天了。我的小号就是抖音的号，我就是第一个就是我自己呀、啊。明天早上几点上班？明天也还是十点出发。我们就没有开始。十点出发。那个叫什么来着？不堵车的话，10:40就能到了。然后就要开始去了，就要开始化妆。化妆做造型，因为我化妆比较慢，就耗时会比较长，有的时候快公演了才能收拾好。嗯。谢谢 ACJK 的荧光棒。有人给我，就是你们谁给我截图了？怎么不是？什么是？那我播到10:05。小哥哥好。公演才是更重要的，播到10:05吧，再播6分钟。你第一次看我什么时候？哎呀，我在干。什么是藕断丝连的声音？我就只是亲亲他们，然后他们就说我怪怪的。再聊6分钟。现在都会受影响。放心，我有谱的，会照顾好自己的。放心，我知道要好好休息的，不然我明天公演，要意识不清醒的话要完蛋了。你到家了，好耶！终于到家了，快先瘫在沙发上，先休息休息。健康第一位，放心，会的，会的，会的。再播5分钟。这个手机壳是我那个。对，明天还有公演，我们这一周2天呢。嗯哼。找不到原版了，就听一个翻唱。谢谢西西的奶茶。明天晚上再好好播。好在这连着2天都是5场，就这样我们下班至少是早一点嘛，回来就是播一播，然后休息的时间也能多一点，还能调整一下。如果就是说连着2天晚场的话，真的可能会有点受不住，晚场嘛本身就会结束的挺晚。我明天得看看我刚刚都说了点什么。我刚刚说意识不太清醒，我都不知道我在说点什么。
一时间回到了我高中听课，然后就是想睡觉的时候，老师说什么都嗯。但你我，耶嘿，午场完了能好好休息会儿，对呀。午场下班也早，充完电了，回家好，快回家休息。明天再看，嗯，没说什么，我怕就是。怕让大家觉得我直播有一点就是状态不太好。嗯，别介意呢，我只是犯困了。这个，我很多歌都是，很多歌都是以前听，都听得很早，很老的。回家弄反图，好。好，所以我想知道你们今天晚上当时是在拍我吃香菜吗？我吃一口，一抬头，全是人。不介意呢，嗯，不介意就好呢。我就怕，就是有人会万一误解。嗨，该休息的时候就休息。啊，不是，我已经在胡言乱语了，很多事情到明天。录音到明天，我怕事情就是越积累越多呀。这么难听的。我和宁宁同时炫，因为我一开始的时候其实没敢吃，我当时不是想吃香菜嘛，我又怕后来就是，我怕后来有人再来跟我聊天，然后那个香菜味道，我的香菜味道太重，让人家就是觉得不太好，我就一直没敢炫，到快结束的时候我才吃的。不瞎唱吗？不会唱了。我俩还同步呀，我俩同步率那么高。你想闻香菜味？我今天收到了好多好多香菜，然后我就生吃香菜。当时还收到了面，正好把香菜摘到里面。但是成员有的不爱吃香菜嘛，我就给他们闻那个香菜的味道，我说你们闻好香的，然后他们就是闻不惯。多闻香菜就不讨厌了，但是香菜我是觉得因为我爱吃嘛，我觉得真的是香的。最后选的都不跟你们拜，我跟你们拜拜了。我跟你们拜拜了，就是有点，就是刚开始没顾得过来而已。快点壮壮，闻得惯。哦，最后一分钟，好，好。啊。明天。做面的沙粉，还有营养师证，哇，那么厉害！姐姐提醒我的，你们当时就是如果再很凶的喊我一声，我不记得就抬头了嘛。拿出平时叫我转文的气势，现在一个个的都转文。还有那老哥说不给张哥，但真的挺好吃的，真的不得不说，真的是，就是那个面配香菜，好绝呀！这手好，这是老，很很炫。那你催我走，可以，我走了。如果就是11点多，我意识清醒的话，我可能会那个上麦吧。嗯哼，如果我待会儿意识清醒的话，下次给江哥带。七长的时候多少带点私人恩怨，那这还不怪你派我崩图。天在，天天都在。好，明天下了公演就是彻底解放了。就可以好好休息了。我告，很使劲儿。嗯哼。
OK， 难道不是因为这两天的翻牌吗？你知道就好。哼，知道就好。OK， 我走了，我浅浅的睡一会儿，可能待会儿我就突然又出现了吧，也只是可能。走了，拜拜，各位拜拜。都给你拍红了，我没有那么大力。这都好难的。拜拜拜拜，我去休息休息，先睡一会儿。翻牌怎么了？他翻牌怼我。晚安，再会呢，拜拜拜拜。嗯哼，走了。